滑了一阵子，还在原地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西雅图留学中心的许顾问。猜猜看，我们今天又要去哪里玩呢？今天天气这么好，难得又是一个 weekday， 在工作的时间呢忙里偷闲。今天要带大家去一个华盛顿大学里面的秘密圣地。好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出发吧！大家应该猜到我们今天要干嘛了吧？很难想象，我们现在还在华盛顿大学的校园里面。我们现在呢，在华盛顿大学校园里面的 WAC Waterfront Activity Center。那这边呢，所有的湖畔都是属于华盛顿大学的校园校地哦。而且这里呢，有丰富的资源。有很多船啊，不管你是要划独木舟啊，或是你要kayak，在这边呢都可以自己租一艘船，1个小时呢，学生的票价是1个小时8块钱。那如果你是 faculty 或者是 employees 的呢，那1个小时是10块钱，挺划算的。而且呢，又另外有一个这个救生衣啊，然后还有你的奖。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吧。这在租船的地方呢，可以领取你的奖，还有救生衣。有学生证的话，可以有优惠价哟。在一艘小船上，这是我的独木舟。那在后面呢，大家可以看到的是，我们的 docking station。在前面呢，太美了，我马上就要 hit the lily pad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说的 lily pads。就在我们许顾问惊慌失措的同时呢，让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西雅图华盛顿大学的10日游。11月8号出团，总共10天的行程，让学生不仅可以增进自己的英文能力，还可以享受在西雅图华盛顿大学当学生的经验哦。滑了一阵子，还在原地。看完了我们这一集这么精彩的解说跟介绍，是不是有点晕船啊？好啦，其实我也有点晕船。不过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了按赞还有分享哦。最丰富的旅程，最实惠的留学代办，就在西雅图留学中心。我是西雅图留学中心的许顾问，我们下一集再见喽。